先给他，你拉开，我刚刚看到。因为我跟你讲，这个东西好用，放在那边。七海八極拳防御工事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ています。今天要去哪？耶、yeah, 今天要去新竹、哦、对啊，我们两个估一台以前梦想中的其中一台车。哇塞，那为什么是开这一台去？那、啊、这客人的顺便就顺道过去，可是他刚好五点，我们三点估完车左右啊，弄好过去，他是五点还车啊，再回来。啊，这台车是发生什么事？一样啊，就是说车子有味道比较重，我、哦、就把它弄成火的味道，把它弄成贝斯达味道。哎、欸，内装互换应该就会了，没有、啊，好像是应该是前任车主啦，前任有那种抽烟而已，淡淡的烟的味道，真的比较难除，也看不到，看不到啊。也摸不到，天花板是还蛮干净的，我刷了两次了哦，刷过了，对啊，哦，刷个油拢干咩闪着，你看弄啊护腰，你看，就先刷洗过啊，先全部拆起来，然后拿洗过，然后天花板，天花板，对啊，本来就蛮干净的啦，我又全部都又再刷过一次，然后要除湿，启用一天，我还吹风，电风扇吹了一天，嗯，让那味道一直没有，轮缸因为没有办法开嘛，就是用电风扇让它吹。啊，人家不是说什么臭氧可以消？有啊，臭氧已经臭不到几天了。啊，这弄好之后就臭氧丢上去嘛，因为有刷过湿湿的嘛，嗯，除湿机又上来啊，再抽，抽完再除。那你自己觉得现在还有味道？现在哦，其实认真闻还是有了，可是你不跟你讲的话，一般假设你刚上车一样，你闻不带到是真正是什么味道啊？跟你讲的说，哎、欸，好像有，你要仔细闻啊。对，还是给他一个加浓的味道。因为他重点来了，我没有丢烟雾弹。因为我记得车主不喜欢有香水的味道，所以 这一点是最困难的。所以连什么香片、啊，对，所以我都没放。你看，你光头都没放啊，真的呢。对，我都没放啊，有没有？所以没放啊，忘记擦我的香水啊，故意把它打翻了。没有擦香水，没有。啊，不然说泰山好了啦，泰山一上车就把他的香水弄翻。我都很臭、啊，不然把弄臭也不错、啊。这样的东西人家觉得很臭、啊。你刚好看到啊，霸曲可以开到像车神一样也不简单，他很快的嘞。我已经100了，他从旁边刷好了。我没有送他，可以让他超的距离。因为我看他冲很快，我就没有踩了、啊。是应该遇到那种想要超车的就开始加速。不会，我就生气这种人，明明就是我要过了，他就故意不像你讲补油门嘛，嗯，不让你过，有没有？比如说隧道，那就哦限速80，那就开大概70，爱出去开到100他就不到。如果时速都三线都100，后面还是塞车，相信吗？这个就跟什么一样，我们当过兵就知道了嘛。前面不是高的走前面，矮的走后面。前面是用走的，我们后面是用跑的，没有差多。真的啦，到最后我跟你讲，要走越远就差越多。不是他们嘴长，就像你讲，有时候慢慢走，他们又中间又被加快，我后面变成距离都拉很长了。我们的后面都快快，你知道吗？一样。所以要唱军歌，大家脚步要一样。对。那、啊、你知道等一下要估的车是什么颜色？知道哎、欸，我刚刚就忘记问了。印象中应该是黑色。哎、欸，我刚才有没有讲哎、欸？讲的你也不知道，3000 GT 啊，30的吗？对对对，是 GTO 啊。我也不知道，你去了就知道了。那稍微改一下应该很冲嘞。啊，不是说不收老车了？收啊，他意思是说车买回来不用钱了，可是我们要用50000把它建出去，你听是吧？50000而已。对，不是最后卖多少要捐多少。可是重点来了，那台车卖到之前有一个卖到的袋都不见了。太久了、啊，因为有时候进来到出去，你觉得要多久啊？你看你的 CD 卡放几年？那 CD 卡都比你老了。对啊，你看你要等它卖掉再进出去。哎、欸，又来了，哎呦，又撞了，干，到处都要撞。啊，隧道那么怎样呢？不是啊，你就拉开一点跟好就好了。会撞的嘛，是一个不小心，不然就是快睡着了。你看车那么多，其实偶尔一件两件，我觉得算蛮厉害的，不是吗？你看这对面又塞车了。每天都是在塞车，你看我看到那个保险杆冒掉了。我什么时候不简单，你知道吗？有一集我们故意把它弄成这样，弄不好，弄不进去。你有看过吗？有，用热水淋。对对对对对，你知道搞多久吗？你知道最后怎么冒的吗？我用脚去踹它，这样用那个漆不会破掉，是不会破啊，很不容易才把它弄冒掉了。所以它撞到这样，我不晓得它怎么撞的。
A few moments later， 刚刚绕一圈了。可以讲，我们聊天聊得太开心，过头了，过头了。小地方下去在绕啊。导航说往西、往北、往南，这个是最、啊、最没有路用的。我就不知道东西南北了。对，看对啊，前都哎，阿南妹讲回国啊。我没在家。赶紧别当家哦。我没在家。我可以吃旋转寿司。对，寿司可以吃。为什么？可以不要吃饭。哦、不行，那个饭，等到你这样，你吃完之后啊，你看飯一盘，不要一盘这样，都是像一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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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一个金字塔这样，带回来煮粥。对啊。Google 是金，他干嘛啦？我好像智障嘞，我的手机上就飘一样。你不是才刚换？干。不行了，干，换了，要换了，要换。你要换什么？十四啊。对啊，要换十四。等一下，不要下去挑一下圣诞礼物给粉丝。买一些看起来很有用但是没有用的废物，这样很多哦，真的蛮多的。你这样讲真的，对，还蛮多的，蛮期待他开什么车来。没有，那时候他有在讲，他在买 GR 亚瑞斯的时候在想说，要那个业务就不然你就买个86啊，嗯、啊看他又不要，86是后驱的，他没有开过市区的，他是跑拉力专用的嘛，所以设定上会不一样。保险应该，我觉得应该开起来应该蛮爽的，可是一台这么小的一台，好像179对不对？台价，嗯。我觉得可以选择蛮多车，你最想买，搞不好都可以买。我可以买 Golf R 了。其实我觉得那个金额真的蛮多选择的，贴一点点就有 Golf R 了。对啊，耶、yeah, ，我们到了。哎、欸，今天科比传教士带你们看一下这个，这个我是以前我在看那个成龙电影，咻那一台啊，你大家再找一下就好，就是这一台。嗯，讲到这个就很有感觉。哎、欸，你看放过。啊，爽！我们等一下回去把那个山顶贴起来，不是买冰档。不要再买了。哇，内装，这个鸡跟日子就是差不多，它、啊、就是日子的。对啊。好，后车厢打开好了。好、啊，你看，这叫天窗的。嗯，有天窗。双门四座。哦，啊，这也很容易打不开，撑杆要换、欸。你看背屏呢？你看背屏呢？哇，第三张哦，冷气压缩机非常稀少。嗯。啊，我们有两颗。电动开关，对吧？哇，弄五，哇，那个工具性，他这不看，看人家的东西，后视镜，原厂的后视镜，后视镜，对，后视镜，而且要多，原厂压缩机在这故障，哦，对啊，他这个什么，多看一下，钞票啊没有，水管啊，电梯耶，你看，对啊，还有一个中低，中低，哦，那时候一定要装这个，刚看了一下，目前刚刚都没有，就目前看起来是引擎盖而已啊，啊，这已经不可考了啦，那是够了啦，20年了。在路上跑，你没有跌倒过吗？我下床都会跌倒，走路小事一点。我觉得这个真的蛮帅的嘞，你看7788不要9，哎、欸，它旁边也有，你看旁边有座灯耶，警示灯、啊。人家以前就有这个贴纸，三环表哎，那个三环表就帅了，比泰坦尼克马酷。可恶！我要去改方向盘。对啊，加油！被你们先嫌我。先到我也想去改方向盘，对呀，然后还放一个套子。哎、啊欸，卡钳流换，不能爆的。阿庆，大哥那有在照顾了、啊，车太多台了，就把这一台就给我们。一般的 V 六，对啊 ，V 六，好 ，V 六了，马力162匹嘛。我知道，你太太刚好在看脚刹，我有，他在讲，我有听到。因为哈，他这个是换。他说 LED 的，那可以这样，好，这样是 LED， 还有一段这样比较暗，再一段验车专用，不会要装这个。对，你忘记看里程数了。对啊，对吧？23278。你要不要看一下天窗？帅帅的天窗。要推哦。半自动。它只能一段而已吗？它只能翘起来。然后它那个整个状况都是 OK 的，但是呢，它的前面这个避震器无异音。哦。啊，我有去原厂看，是讲伊咧想要你要串那个太极，那我还是要买两只 VR 串，我本来要换，啊，因为来不及了，啊，因为这个材料全部都要从美国进来。我知道这个东西不好。丢。啊，其实整个车子上哈就没有什么大跑都没有问题的，我看环岛也在跑都没有问题。然后你看到这个红漆有没有？这个因为我会跑风景，啊，人家油漆。哦，屁用掉了对吧？啊，没有，我过去。有些小地方就没有没关系，算是身体还不错了啦，有不错啦。
在我们手上，我这一台算第二台了。第一台是什么？上一台是黑的，它是前大概几个礼拜前的有 PO， 你注意看，哦，车已经收到了嘛，对不对？刚好对面有那个顺便可以买可以改装的，不能这样了，我们去挑一下，感觉很有用的东西，啊，送给大家抽奖，实际上没什么用的。这样好，我们等一下分两组，你挑一个，我挑一个。假设我买这一个，嗯，感觉很有用嘛，自己放在车上就没有路用了，哈，看谁比较废啊，哦？好，不是比好用，比废的，哦。好啊，好，我们等一下，不然我们等一下走过去就好了。好，这样好了啦，我们要500块以内，嗯，好，500你你。如果超过也算输，嗯，好，你499、500都可以，哦，就是500以内，啊，比费的都进去了。这是什么东西？哦，我以为是黄光背心，结果不是，三角锥，欸，这个三角锥有点酷哦。我觉得你要赢了，干！Yes， 我看到这个，这个好帅哦！我刚刚讲的，台山很认真在挑。泰山好像放弃了，他已经没什么信心了。干爹，看到什么？你看到干爹了？干爹，广告一下。来买呀，啊，买呀，啊，哪一个？哦，我们的那个充电器。对啊。泰山还在逛，还没有找到他喜欢的。刚刚他不能挑那个我们干爹的线，为什么你知道吗？因为那个是太好用了，所以他不能挑。我要偷偷的跟着他。哎，你又在看干爹哦？没有啊，他说。要放什么小卡给我们扫，会有我们的影片，你要看什么？他在这里看到好像有自己喜欢的东西喽，这蛮废的。可以啊，给觉得好像可以放东西，对不对？对。可是你放下去，你的头就一直卡着东西。啊，对啊，不然你挑啊，你挑这个。哦。你要不要？决定了哈。挑的这个。这是我挑的伸缩式的三角锥，这个是在车内放在屋顶上面的释放的一个网子，这个我觉得好像会赢嘞，看起来很有用啊，而且我还买到 S， 哦，是哦，哦，你自己挑的，我只是想说便宜一点就好。好，我们顺便试个车啦，好不好？啊，有空气嘞，哟哟，现在上车，先试个车，不管它有没有用，只要会亮就是赢了。看一下我有没有吹小动啊。声音蛮好听的，跟泰山花了7-8万的差不多。我这个再低一点吧。电动椅耶，有电动椅。我踩一下哦。如果这个车真的你要把它弄到看起来很花或者很漂亮，那都要花很多钱。你们倒车都是这样。奔驰好像比较耐啊。对啊，它是23万迈呢。23万迈快30。这样你看好了，好了，刀把它开爆。这样讲我也是怕，没办法。不会啊，环岛的塞啊，啷讲啊？看起来真的就是一台经典老车。我最近换这样，真的有点像，真的是像超跑。这边年轻的妹妹应该可以。真的啊，你我跟你讲，你现在的年轻人就看马车而已啊，你山里一定不能，啊，一定要把它弄掉，或者是像马这样立起来的哈，不是像人一样是要立起来的，就好了。其实看起来真的很帅啊，刚真的是。开过来，它两个日行灯，你远远看，你根本看不出来什么车。第一个是水温的，啊，第二个，第二个是油温，哦，油温，第三个，油温，油压，哦，第三个是油压 ，Focus 呛声的。哇，你帮我出去拍摄，在不？看到没？拍摄了。内装的声音就是难免都有，内装声音蛮多的，可是这个年代啦，已经年代，它存在这个世界已经很不容易了。这个年代该松的都松了。我送你离开千里之外。哇，这个数字好大哦！哦，哇，那你觉得如何？还不错，尽量练到钱啊，那你不要练苦，那个可能要痛，有可能是皮里痛。哎呦。好像是你之前好像有几台车有这种声音，然后是培林，培林到底是干嘛？就是轮子锁上去，不是有一个转动的？对，后轮如果没有驱动的话，它是培林，嗯，就滚动而已。可是前轮也是有了，可是培林就是这样滚动而已。我回来了，方向盘会松吗？还好，蛮紧的。你看它有变速，哎呦，真的还做得还不错，3万点，开起来还不错了。比如说底盘啊，跟一些变速稍微弄一下。这台车要卖吗？回来就先收藏。对啊，如果真的有一天要卖，我跟你讲，买的人应该年纪都够长。对，现在你试着看到，就这样好了。讲到艺人啊，刘德华，有些年轻人不知道，刘德华，他是我们的四大天王。现在，好，我们刚刚去。
面百货去挑的，这是泰山的车用天井收纳，天井就是跟他店客讲，好像你这个，假设我买这台车，我抽到废物，用不到，因为没有可以勾。重点来了，我们现在不是比好用的，比废的。好，如果你觉得泰山比较废，你就说泰山。好。是泰山的啊，等一下我的让它拿出来啊，它就是它是勾这个把手的，四个把手哦，对，好，万一你的车是三个抽到人就是废物哦，等等等等，我真的不知道你买这冲啊小，这个我这就会用嘞，这个干嘛？如果万一你车子看到别人故障，不是自己，这个也把它弄好，三角锥，这可以拿出来，现在可以拿，你拿它看，这个看到，哇，耶，我跟你讲，这个东西。好用，放在那边反光。嗯，万一你参加什么圣诞节，如果没有的话，可以当帽子，有没有？多好啊！感觉比较有用哎。哈，还好。好啊，不是比废的，我干嘛多收着？也、蛮好玩的。我对啊，我自己想买一个。你可以留言啊，抽奖。那你为什么觉得它废？说，我觉得就是玩乐性质大过于这个功能。如果是一个停在路边的阿梅亚辣妹，你都不管它有没有，你就先停车帮忙。阿梅亚就不是这个生出来了，什么东西生出来？哦，对啊，哇哦，好一样啊，但是就影片底下留言，看谁比较废。好，比如泰山加一，科比加一。嗯，假设我赢了，我比较废，好，我就可以赢到一个礼拜的咖啡。啊，一样啊，一样留言的话就一样。他那满纸抽出去嘛，啊，抽奖，啊，一样可以留言抽奖。啊不签名的，我看没有啦，这签名没人要吧？科比泰山，啊，这是我的是三角锥。等一下去把业务那个任务解决，对，就可以回去了。对，好啦，好，喜欢的记得订阅、分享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哦，哈，啊，耶，会员频道去订，对，会员频道，好啦，拜拜。好，七海八極拳，防御工事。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ています。Several days later. Yeah, 要来关钱啊！5万块，50000整哈，账户在这边。如果今年年终领的不错的话，你觉得可以，你也可以捐款了哈。啊，因为里面不能拍了。好，我进去了。Yeah, 好了，你看一下，5万块。5万块，这台是3000 GT、哦。对，啊，捐什么？社团法人新竹县天使基因协会。对，啊，这是干嘛？好像啊，听障吗？完蛋了，我把那一份放在那边。我就去查哦。我拍照了，那一份我放在那边，希望别人捡走，我可以继续捐钱。好，好，他们捐完了，耶、完成任务了。对，今年的最后一台。好，今年的真的最后一台。好，再来可能就明年了。今天30号了嘛。那、这一片有抽奖哦，有抽奖，不要忘记。我买了两个废物、啊。对哦，记得好抽奖，好多多帮我们看一下啦，因为我觉得两个都有用啦，啊，不一定有用啦，啊，对。就是、如果你买回去，你可以试看看呐、哪一个比较废？哈，对，啊，我们是一个是伸缩的三角锥，啊、一个是顶棚的置物空间的，对，还蛮废的。一个是搓别人，一个是洗头的。我觉得我那个也不错，可以戴帽子戴。哦，对、啊，对啊，好了。好，记得去留言看哪一个哈，泰山加、科比加，好看哪一个加比较多。好，走，耶、好，拜拜。大哥应该会比较几年制。我61啊，61我们是60几啊，我，对啊，我67的、啊。小师满67，小师满67，你满，他还67的，对对对。很勤工哎，我们都差不多啊，所以我们都6年级啊，所以那时候就是已经有看过电影就知道了，对对对。